美国佛州渔民靠冰箱漂流1夜后获救。美国海岸警卫队周四在墨西哥湾距岸约48公里处救出一名紧紧抓住便携冰箱漂浮1夜的男子。该男子是一艘渔船的船长，船主周三下午报告，船长凌晨出去修船后失联。海岸警卫队曾通过无线电与其联系，飓风米尔顿逼近时，船舵失灵。海岸警卫队指示其穿救生衣，随后便失去联系。该名船长最终靠救生衣、紧急位置指示信标和漂浮的冰箱幸存。几个月前也有类似海上漂流事件发生，同样也是靠冰箱、信标和救生衣幸存。截至10月12日中午，飓风米尔顿已造成至少17人死亡，超200万人断电。